结账！哎，来了来了！客官，谢谢。老倒霉！哎，来了！老倒霉，来了！老倒霉，结账！你这个小子整天就知道闯祸，也不知道来店里帮帮忙。我整天累死累活的，你就不能别惹麻烦吗？老头，我可是你儿子呀，身为堂堂一个大少爷，这种苦力活那是我干的事啊。哼，你气死我了。我今天非教训你不可。啊，给我站住。老爹要来了。老爹，老爹，该吃药了。老倒霉，来了，老霉，来了。我可是你儿子呀，身为堂堂一个大少爷，这种苦力活那是我干的事啊。哼，要重振家业。倒霉先生，赶紧上菜呀！来了，老板，来壶水。好嘞，老板，上菜，马上，马上。做得不错。谢谢老板。来了，老板，我的水呢？马上就来。老板结账。稍等，这就来。儿子、哦、儿子、老爹，你没事啊？太好了。乖儿子，有出息了。子承父业，这个成语讲述了儿子长大成人后做与父亲一样的工作，并将之继承下来。大家要记住哦。